拆开这个螺丝，再把这两个螺丝拆开。正常的话，这个是连在上面的，把这两个螺丝拆开，拆开以后，这样翻过来，这一条是加速的线，这一条是刹车的线，把这两条线拔下来，拔这里。把这两条线反方向接，把这一根接到这边来，把这一根接到这边来，那么就实现了那个左边油门、右边刹车，或者这个线不动，我们插回去。把这两条线换过来，这里拔下来，把这条线拔下来，同样的道理，把这两条线反方向接，就可以实现了左油门，右刹车。OK。